7个月母猫能生小猫。7个月的母猫是能生小猫的，母猫一般是在6至8个月开始发情，最早的甚至在4个月龄时就能够怀孕了，最晚则可推迟到11个月龄才发情，因此母猫的生育时间是无法具体确定的。但为了母猫的健康，一般是不建议1岁以内的猫咪进行配种和生育的，因为幼猫的骨盆还没有发育成熟，怀孕会导致它的生殖器发育受到损害，流产的风险也更大。